它从来不是别人嘴里所谓的一只猫而已，它是我从小拉扯大的宝贝，掉毛也没有关系，贪玩也没有关系，有细菌也没有关系，只要它健康快乐就好了。它是我生活里的一个糖，是治愈鸡零狗碎生活的良好解药。我只希望它陪我久一点，更久一点。